他在高雄市三民国小担任了故事妈妈，曾经用着全世界最笨就是台湾人这样偏激的言论，说呢这是台湾人拿金钱拿技术养大了敌人，然后自己死无葬身之地作为题目对小学生呢来讲授政治性的内容。而三民国小的校长跟高雄市府第一时间也表示，洪素珠只担任过一次的故事妈妈，不过根据洪素珠的打卡记录，至少四次都担任故事妈妈。一张又一张洪素珠在高雄三民国小当故事妈妈的照片，其中简报上居然写着全世界最笨是台湾人，拿金钱拿技术养大敌人，然后自己死无葬身之地。洪素珠还把自己宣扬政治立场的网页当作教材，比手画脚笑开怀，完全不认为对着小朋友灌输政治偏激言论有何不妥，但已经让为人父母直摇头。我觉得这样不妥啊。对啊，因为我们就是都生活在台湾的土地，那大家和谐相处。他这个言论呢，这个敲取这个台湾这个和谐社会的族群对立啊，造成社会动荡，很不应该啊。对比课堂上截图，洪素珠教材引用自己在公民新闻网文章，质疑高跟鞋教堂附近鱼市场没将日本时代的典故列入重要景点，批评台湾被中国人占据之后，到处都在推翻日本时代的记忆，向小孩散布仇中言论引发争议。三民国小校方第一时间受访时表示，洪素珠代班晨间故事妈妈课程仅举一次，但事实却是洪素珠脸书打卡，除了6月7号外，4月26号、5月10号以及5月24号，至少还有三次在三民国小担任晨间故事妈妈。他也只有那一次来做一个志工宣讲的活动，内容有一些特定政治立场的这个内容。那当场有我们学校的人员就有制止他。洪素珠狂骂无辜老农民，犯众怒，昔日对小孩教导不当言论也遭挞伐，争议再添一笔。记者台北高雄综合报道。